本期是追踪剧情史蒂夫的下半部分，玩家在上期发现了剧情史蒂夫的足迹，他赶快叫上了还在服务器游玩的海卡，两人一直寻着这些大脚印，最终这些脚印消失在了水中。剧情史蒂夫现在会在哪儿呢？玩家两人谁也不知道，他们只能站在眼前这个巨大的洞口，在脑海中无数次的模拟剧情史蒂夫当时的场景。就在这时，朋友海卡告诉玩家了一个坏消息，海卡说这个巨大的洞并不是在玩家进来之前就有的，而是玩家进来之后才有的。因为海卡说他之前来过这里，这里并没有这么大的洞。玩家听了之后震惊了，那也就是说这个洞是近期才被挖出来的，那么巨型史蒂夫现在应该就在服务器内，这也太疯狂了吧。玩家虽然有点恐惧，但是他一想到可以见到那么大的一个奇怪实体，想想就有点小兴奋。玩家此次加入这个服务器的目的就是为了找到巨型史蒂夫的踪影，如果能找到巨型史蒂夫，那么本期作品绝对有看点，我相信屏幕前的大家也会疯狂的点赞，如果找不到那不就水了一期视频。玩家已经迫不及待要继续寻找史蒂夫的踪迹了。好了，在本期高能故事正式开始之前，请大家动动你们可爱的小手给视频长按点赞支持一下，咱们正式发车。玩家跟着海卡继续回到了瞭望台，毕竟站得高看得远嘛，像巨型史蒂夫那么大的身形，只要他出现在周围5公里以内绝对能发现他。玩家正观察时，海卡突然叫玩家来他这边，过去后玩家在不远处发现了大量的洞，那么肯定有线索，两人没做过多的犹豫，立刻朝着那里赶了过去。果然在这儿又发现了史蒂夫的脚印，看来史蒂夫来过这儿，但是玩家总感觉这里很熟悉，因为自己就在不久前刚从这里走过，当时这里还没有史蒂夫的脚印，现在却有了。玩家愈发的肯定巨型史蒂夫此时此刻就在游戏中，那么循着他的脚印就一定能找到他。随后玩家循着这些巨大的脚印发现了很多动物的掉落物，看来史蒂夫刚在这里搞了破坏，不过这些脚印又在水里消失了。为什么每次这些脚印都会在水中消失？难道巨型史蒂夫是从水下出来的？还是说他能在水面上行走？玩家也只是推测，他也不清楚到底史蒂夫会在哪儿。而另一边的海卡也没有了线索。海卡告诉玩家，在此之前他们一直觉得这一切奇怪的现象很有可能是服务器遭到了黑客入侵导致的，但是现在他更加肯定这一切可能真的是巨型史蒂夫。玩家也是这样认为的，我的世界这款游戏已经这么久了，毕竟是一款高度自由的游戏，就算真的存在像巨型史蒂夫和巨型艾利克斯这样的实体也不足为奇嘛。屏幕前的你觉得呢？你觉得巨型史蒂夫是否真实存在 MC 中呢？在弹幕打出你的想法吧。玩家与海卡决定再次回到瞭望台，看能否再发现新的异常。两人站在瞭望台一直待到了夜晚，玩家都困了，都想睡大觉了。就在这时，海卡再次的叫住了玩家。过来后，两人在不远处的沼泽区域发现了一个巨大的身影，那应该就是巨型史蒂夫了。两人快马加鞭，依靠着火把微弱的光亮赶过来后，那个巨大的身影已经消失。但是看到地上巨大的脚印，玩家确定了，那就是巨型史蒂夫。两人一直循着这些脚印朝着沼泽内探索，可找了好长时间还是一无所获，两人已经打算放弃了。但功夫不负有心人，巨型史蒂夫出现了，就在月亮升起的方向。随着这个巨大的身影转过身来，这就是巨型史蒂夫。玩家已经忍不住大叫了起来，巨型史蒂夫好像也发现了玩家二人，接着他就站起了身来，开始朝着玩家的位置赶来。两人是撒腿就开始逃跑，这也太刺激了，本来是追踪巨型史蒂夫，现在反倒被巨型史蒂夫追击。玩家与海卡头也不回的一路飙到了屋内，紧锁屋门，海卡吓得眼泪都快从嘴角流了出来。两人正待在住所内不知所措时，太空人小城此时加入了服务器，而与此同时，巨型史蒂夫已经出现在了屋外，不过目前还并未发现三人躲在哪儿。不过下一秒，巨型史蒂夫就转过了身来，看来是发现玩家们了。三人再次开启了紧张的逃跑，他们一路逃到了未建造完毕的城堡这儿，而巨型史蒂夫现在正在破坏着玩家们的住所。很快，巨型史蒂夫便又发现了玩家三人的位置，他正在朝着城堡赶来，又要开始逃跑了。玩家本想上去硬刚，但是海卡和小城告诉玩家，如果被巨型史蒂夫追上，那么自己的我的世界账户就会被注销。 What? 要知道玩家自己的 Minecraft 账户可是真金白银买来的，他可不愿意失去这个账户，所以玩家打消了与巨型史蒂夫对抗的念头。三人跑呀跑，跑到了外婆桥。就在这时，系统提示一个新玩家加入了服务器，刚进来他就在信息框发出了消息，询问玩家们这个服务器安全吗。还没等玩家三人回答，接着新玩家就赶快退了出去，因为他直接出生在了巨型史蒂夫的身边。看来这一直待在主世界也不是办法，巨型史蒂夫总能找到他们的位置。玩家提议不如去下界试试，下界应该会安全。三人说走就走，很快便来到了下界。这下巨型史蒂夫应该下不来了吧，
除非他也会建造传送门，但是像他那样庞大的体型，那得用多少块黑曜石啊。目前来看，下界一切安全。三人开始在这里讨论对付巨型史蒂夫的对策。既然巨型史蒂夫能出现在游戏中，那他肯定有出生点。如果把他的出生点破坏掉，那他不就无家可归了吗？那他不就是个孤独的孩子了吗？这样我们趁机给予他关爱，他不就会回心转意变善良了吗？玩家听海卡这么说，这简直太有道理了。屏幕前的你觉得有道理吗？三人说干就干，准备拼一把。可就在这时，小城又大叫了起来。再次回头，巨型史蒂夫已经来到了下界。我的妈，巨型史蒂夫竟然能通过传送门进来，他这么大块是怎么进来的？这不科学呀。玩家急中生智，我们可以将巨型史蒂夫引到岩浆中，看看能不能用岩浆送他嗝屁。巨型史蒂夫果然还是没有玩家聪明，竟然真的掉到了岩浆池中，浑身都冒烟了，还依然活蹦乱跳。看来岩浆对巨型史蒂夫是无效的，那接下来该怎么办？能怎么办？先跑再说呀。玩家三人只能在下界四处乱窜，不知道跑了多久后再次回头，巨型史蒂夫好像卡 bug 了，一直卡在那儿动不了。玩家靠近后可以看到他正在挖洞，就趁现在赶快逃跑。三人开始朝着脚下挖，玩家三人已经挖到了基岩区域，这里已经很深了，但愿巨型史蒂夫找不到这儿。三人决定挖三个通道，如果巨型史蒂夫来了，就分别朝着三个方向逃跑，分散他的注意力，然后成功逃出去的那个人先回到主世界，随后将传送门破坏掉，接着剩下的两名玩家用指令传送回去。好的，就按照这样的计划进行，三二一，准备行动。可就在这时，玩家的屏幕开始发生了故障，下一秒这里就被巨型史蒂夫挖了个大坑，巨型史蒂夫出现了。看来 A 计划已经行不通了，那就将计就计，实行 B 计划，那就是利用巨型史蒂夫庞大的体型和重量，玩家不断的在巨型史蒂夫周围周旋，让巨型史蒂夫踩碎这些基岩层，最终掉到虚空中去。游戏气氛已经紧张到了极点，玩家不断的走位周旋，最终在三人的合力下，巨型史蒂夫成功的掉了下去。接着系统提示巨型史蒂夫嗝屁了，玩家不敢相信自己竟然击败了巨型史蒂夫，这也太帅了。本期视频有的吹了，如果这样屏幕前的大家还不给点个赞的话，是不是有点说不过去了？三人随后回到了主世界，而他们的住所也被破坏的断壁残垣，不过没关系，生活依然美好。玩家决定帮助海卡和小城一起修建他们的服务器，而从此后玩家也成为了服务器的一名管理者。好了小伙伴们，本期视频就到这儿，那啥都看到这儿了，还没有点赞评论转发加收藏的，你们懂我意思吧，麻烦这次一定好吗。